那就再见吧，我的朋友，夫君，我的爱人。会再见的，我的爱人，我绝不会放弃任何机会向你传达我的真心。年年接茬儿，年年。哎呦，我有点不舒服，我先走了，我不能晚回家的，再见。你在看什么啊？没什么。我突然想起来，田野和刘玉他们好像在排练歌舞秀，不知道他们练得怎么样了。到时候一定嗨翻全场。爸，你怎么来了？我不是说我排练吗？我今天加班，看时间差不多啊，正好过来接你。来，车停停车场呢，我们走过去吧。哎，对了，爸，这个呢，就是我经常跟你提起的陈静安。啊，陈静安同学，你好。叔叔，你好。哦，我们赶紧回去吧，别让你妈等着急了。想家了。晚餐想吃什么？一会儿出去吃吧。好啊。歇会儿，歇会儿，让我歇会儿。太累了，哎呦妈呀，太累了！你跳成这样，你还想休息？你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我，哎，我说你们就别表演什么歌舞秀了，就叫摔跤喜剧人。就你会打嘴炮。刘月，你在家是不是没好好练？演出的时候你要是敢一屁股坐下来，我绝对饶不了你。好了，我知道了，知道了。你让我休息一会儿，我马上就起来练。我跟你说啊，哎，你以前真的和朱年年是邻居啊？那当然，小时候年年那个都叫我敏秋哥哥呢。哎，田野，那你还不赶紧叫大舅哥？你别胡说！我警告你啊，不准打年年主意，要不然……你呀，就把心放肚子里。各位同学、老师们好，我是高2、8班的陈静安，非常荣幸能够来参加主持人选拔大赛。可能会有很多同学好奇，为什么我会站在这里？老师们好，同学们好，我是来自高2、8班的刘欣雨，我是来自高2、1班的郑思轩。这次我来竞选这次主持人的名额，是因为我觉得有些机会需要靠自己去争取。我觉得校庆这种娱乐性质的活动，特别需要像我这样活跃气氛的主持人。这是我这次校庆主持人的机会，就是我重拾主持梦的开始。
投票结果就在我手中。获得第1名的这位同学，在刚才的表现中非常优秀。这次校庆的主持人是陈静安。谢谢老师，谢谢各位老师，谢谢各位同学，谢谢大家。怎么会是陈静安啊？不知道啊，有以前没见他参加过这种活动啊。对呀、怎么会是他？不知道啊。可是人家在舞台上表现挺好的。陈静安，你比赛结果怎么样啊？我拿了第1。真的？你这么厉害啊？第1呀！第1次主持比赛就赢过了某些有经验的人，哎，看来做什么都得有天分才行，光有努力有什么用啊？你说对不对？恭喜你成功当上主持人，这个鸡腿啊，奖励你的。这也太多了吧，我一个人也吃不完。莎莎，我们一起吃。我们3个混着吃啊。那个今天下午有体育课，你这么吃能行吗？我没事儿。我其实就是想要个 MP3，但是又太贵了，我妈又不给我钱，所以就只能省着点吃啦。哎呀，我那个 MP3这几天还要用，不然就能借给你听了。不过你也不能委屈自己啊。我的菜呢，都给你，随便吃，管饱。谢谢年年。我觉得这个菜不错，哎，我尝尝啊。行，都给你。去。年年，你在听歌吗？没有，我不是老记不住台词吗？我就把它都录在里面了。没事的时候多听几遍。哎呀，你别担心，这一次演话剧你肯定没有问题。上学期的文艺汇报，你不就表现得特别好吗？你朗诵内容还是我帮你挑的诗呢。你本来想选什么来着？北岛还是舒婷啊？我忘了。忘了就算了。那你私下还排练吗？不排了，陈坚安现在在准备主持，也没多少时间。你放心吧，我要是实在记不熟的话，我表演的时候就都把他带着，一边听一边演。这样能行吗？当然行啊。哎，不过说来也奇怪啊，我跟陈坚安私下排练的时候都还挺流利的，可一到表演的时候，我看见罗密欧那张脸啊，我就啥也记不住了。不过没关系，我多听几遍，肯定没问题。那我帮你一块排练吧，我们认识这么久了，都有默契在了，肯定会事半功倍。哎呀，我这不是怕你没时间吗？我们是好朋友啊，当然要互相帮助啦。真的不用了，我现在啊，只要把词儿背下来就好了。年年，你为什么现在对我这么见外呢？啊？我没有啊。你有，以前你有什么事儿你都会找我陪你一起的。自从有了陈静安之后呢，你有什么事儿你只会找他，你根本都不会想到我的。不是，你莫名其妙发什么火呀？我跟他是好朋友，我找他帮忙不是很正常吗？你总不会因为这个要跟我生气吧？对，你找他没什么不对，你们两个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是我太小气了，我就不应该夹在你们当中惹人烦。
走了，就剩了。台词还没背熟吗？我再多听几遍就记得了。金安，加油！哎，不跟你说，我先去换衣服了啊。好，待会儿见啊。安安在哪？前面。今天来了不少人啊。坐哪儿等等？这儿，在那个位置。安安呢？安安呢？他一会儿要演出。后台呢？爸妈，我们先到这里吧。演出马上开始，学生会那边还有点事情要处理，我先过去了。行，你去忙吧，啊，别耽误事儿。好。待会儿年年上台的时候多拍几张照片啊。知道，放心吧。哎，我有点紧张，第一次上手台都没这么紧张。紧张什么呀？不就是看个节目吗？哎，我当然紧张了。他这回是当主持人，我以前都不知道他居然还有这本事。哎呦，你就放心吧，啊，放轻松。年年，你这一身也太好看了吧！我都不知道该拿什么词来夸你。于老师的也好看，两种不同风格的美。哎，你们有没有发现啊？我是这个西方的公主，老师呢是东方的公主。这何止是公主啊，简直是仙女下凡。哎呦，你们别说了，我都不好意思了。老师真的很好看，你以后可以多穿穿，正好宣传一下咱们中国传统服饰的美啊。哎，田野，口水擦一下。快开始了，我们先走吧。好，走吧，谢谢。走。同学们，这是一个激动人心的时刻。我们南城二中经历了60年的风风雨雨，一路披荆斩棘，风雨兼程，培养了无数优秀学子。今晚我们将陪同母校一同度过第60个生日，让我们恭祝母校生日快乐！今晚第一个节目是话剧《罗密欧与朱丽叶》的节选，是由石阶老师负责，高2一班祝年年和高1一班汪丽红同学主演，让我们掌声有请。
我在这夜色之中仰视着你，你就像尘世的凡人，带着出神的眼睛，张望着一个伸着翅膀的天使，驾着白云，缓缓地驰过了天空。罗密欧，为什么你偏偏是罗密欧呢？否认你的父亲，抛弃你的姓氏吧，你的名字才是我最大的仇敌。信不信蒙太古又有什么关系呢？他又不是手，又不是脚，又不是身体上任何一个其他的部分。即使你不信蒙太古，你仍然是这样一个你。那信不信蒙太古又有什么关系呢？那么我就听你的话，只要你愿叫我为爱，那么我就重新受洗，重新命名。从此以后，我再也不叫罗密欧了。你是谁？你为什么要黑夜里躲躲闪闪地偷听我说话？我没法告诉你我的名字，因为他是你的仇敌。如果我把它写在纸上，我一定要把这几个字撕得粉碎。我认得你的声音，你是罗密欧吗？蒙太古家里的人？不是的，美人，如果你觉得这两个名字不太好的话，告诉我，你怎么会到这儿来？你为什么会到这儿来？哦，我借着爱的轻易飞越了围墙，只要我的力量能够做到的事，我都会冒险去尝试。天已经亮了，你快走吧。要是让我的家里人发现了你，他们会杀死你的。唉，你的眼睛比20柄刀剑还要厉害，只要你用温柔的眼光看着我，我的身体就不会受到伤害。云雀正在用歌声催促你登城，现在你快走吧，天越来越亮了。天越来越亮了，我们悲哀的心却越来越黑暗了。那就让白昼进来，让生命出去。再会，再会，再给我一个吻，我就下去。糟了，又在这儿忘词儿了。我的夫君，我的爱人，我的朋友，我必须在每1小时的每一天听到你的消息，因为1分钟就等于许多天呀。照这样计算的话，等到我再见到我的罗密欧的时候，我都不知道老成什么样子了。再见，我不会放弃任何机会向你传达我的真心。那我们还有机会再见面吗？一定会的。我们现在这一切悲哀痛苦，到将来便是握手谈心的资料。总以为时光还很漫长，很多话还没讲，在你我牵手的小路都渐渐的遗忘，刚穿过花落在了手上，变成爱的形状。你炙热的目光甜蜜了我的盛夏，我静静坐在阳光下，听着风轻轻歌唱，看着云渐渐变成你年少的模样。闭上眼又回忆当初笑颜的青春和梦想，一不小心就这样忘却了时光。刚刚表现得很好，多亏你提醒啊。怎么了？我 MP3 不见了，我刚刚明明放包里了。你想想是不是放在别的地方了？我刚刚就放在包里了呀，可是。刚刚拉链是被拉开的，一定是有人偷了我的 MP3。
你再仔细想想，是不是放在别的地方？不可能，我就放包里了。你先冷静，我们。你让我怎么冷静？那是我爸去年送我的生日礼物。什么样的 MP3？我帮你一起找。那个 MP3是安安借给我的，安安特意跟我嘱咐了，是他爸爸送给他的生日礼物，所以我不能弄丢。老师好。哎，好。老师，你还没走？老师好。哎。汤老师，你还没走啊？哎，我等你一会儿。啊，等我啊。你嗓子怎么哑了？哎呀，我今天累了一天，嗓子哑了。真让人心疼。走，送你的。送我的，谢谢。哎，你今天表演的节目太精彩了，我给你来一个啊。你说你这气质啊，拿捏的死死的，我还来不了，你说气人吗？那个别取笑我了，也就一般般。我在舞台上我都不协调，我特别紧张。说到厉害，哪有人厉害呀？您的科幻小说写的那么好，里边的人物设定我都特别喜欢。真的吗？嗯。那我争取再找一些灵感，再创作一部出来。好啊。那我有灵感了，能不能找你单独聊一聊啊？我呢，还是挺想知道一些女性读者的意见，尤其是像于敏老师您这样，既可爱又温柔，还喜欢看科幻小说的优秀女青年教师。嗯，好，如果您写出来的话，我一定会看的。太好了。来，吃点肉，吃肉才能长个啊。这样的。莎莎，今天在你班演那个朱丽叶的是不是朱年年啊？对啊，是年年。哎，别说啊，这年年挺有才的，演的真好。哎，主持人那陈静安，哎，是不是最近总跟你们玩在一起啊？是啊，怎么了？这女孩主持的有那董卿的风范啊。哎，她父母是干嘛的？他爸妈是医生。哎呦，那就难怪了呀。哎，莎莎，我跟你说啊，这同学可是进入社会的第一笔人脉，你跟他俩可要搞好关系的。那年年就不用说了，这个陈静安啊，你也要跟他搞好关系。这以后啊，到医院说有病有灾的，是不是有个照应什么的？看我儿子真不错。妈，看书看累了，吃一个。吃一下啊。妈，今天都忙了一天了，你就早点休息吧，啊。你快去睡吧，明儿还上学呢啊，快去吧。妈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我发誓，以后演话剧的时候一定会记熟台词儿，以后啊绝对不演爱情剧了。啊，你就别生我的气了。我没有生你的气啊。真的假的？哼，你妈生气的样子你不知道？今天晚上，她比谁都看得认真。对啊，我看着台上的你呀，哎呀，忽然就发现啊，我的女儿啊，已经变成一个大姑娘了，也陪不了我几年了。哎呀，妈，你放心，我会一辈子陪着你的，甩都甩不掉。好，好。莎莎，我知道你最近一直过得不开心。虽然我去了理科班，跟你相处的时间少了，但你一直
都是我心里最重要的朋友。年年，我希望我们能做一辈子的好朋友。我跟你生气，是以为你变了。我懂。那说好了，以后要像过去一样，别再扔下我跟陈静安一起玩了。哦，还有，不许藏秘密。MP3是你爸爸买给陈静安的，丢了他特别难过，他怀疑是不是有人故意针对我，都是我连累了他。你也别胡思乱想了。今天让陈静安去找老师调查监控，弄清楚怎么回事再说吧。会不会再出什么事儿啊？我觉得我们学校的学生应该不会做太恶劣的事情，毕竟二中是省重点。这件事情告诉老师，学校和老师都会管的。好。自从陈静安加入之后，我们就好久没有像以前一样2个人在一块了。又不是谈恋爱，2个人的世界插不进第3个人。年年，我们去找于老师吧。怀疑同学，不如找老师调监控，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这么官方的建议，肯定是陈尚妮那个骚扰学生告诉你吧？行呗，珊珊，你先回教室，我跟静安去趟老师办公室。走。甜蜜像蜂蜜流淌，暖暖拥抱在胸膛，一起奔跑，一起疯狂，幸福就这样辉煌，每一天都在发光。你的爱让我坚强，未来有你不再迷茫，这就是我们的天堂。金色阳光洒在窗台上，你的甜美笑容像糖霜，每次靠近心跳狂，爱情在空气中荡，牵着手漫步星光，每个瞬间都辉煌，你深情眼神就像珍贵宝藏，让我用一生收藏。甜蜜像蜂蜜流淌，暖暖拥抱在胸膛，一起奔跑，一起疯狂，幸福就这样辉煌，每一天都在发光。你的爱让我坚强，未来有你不在